吃牛肉，我也吃，我的乖呀！你算吃的鲜？哎呦，这哪儿牛肉怪好吃呀？你算吃的鲜的？我不看见的。啥意思啊？去给他掉。有筷子拿。俺不给他啥筷子了，你看怎么一吃？人家咱妈说你对他不好，我对他咋不好了？不还说说你那嘴秃噜茄子秃噜茄子，光你妹妹说你，光你媳妇说你，你呀两腔都这样，啥意思了你？啊，这样说说，这样说这样说了，说不干这样才吃的。你这大人也高兴。气呀，气的不能像那样，气的不能像那样。我说个话，你给我帮帮他。这你俩一路，哎，这谁说的？阿杜他妈这个人呢，真是丢人丢到家了。每一次阿杜直播带货的时候，你看他那个吃相啊，哎呦，真是呀，太丢人了。阿杜直播带货带的是牛肉，你看阿杜他妈，那手也不洗，他的手啊伸的比谁都长，抓住牛肉啊使劲往嘴里吃，一个手抓不行，又上一只手。品牌方的老板呢都看不惯了。阿杜他妈呀，拿着那个牛肉一口接一口的吃，一会儿啊又上手去抓，一边吃一边说：“哎呦，这牛肉咋这么好吃呀？我还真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牛肉啊！”李家看到阿杜他妈的吃相啊，咳嗽几声，意思呀就是说，这个老太婆呀，你不要在这儿表演了，你这表演的呀让人指指点点，太丢人了。老太婆说李家对她不好，你说说阿杜这个人是不是很信球啊？老太婆还说李家对她不好，不让她吃牛肉。阿杜这个人呢也是个信球，他跟李家说，他说李家你知道吗？俺妈说你对她不好。李家听了阿杜说的话，就对阿杜说，我咋对她不好了？她来吃来拿，我吭声了吗？阿杜他妈听到阿杜说的话呀，气得那是直跺脚。他说，雨生啊，你这个嘴啊是个秃噜嘴，光你妹妹说，你媳妇儿说你看看你这个嘴啊真是太不把门了。阿杜他妈都说呀，阿杜这个嘴啊不把门。阿杜他妈说，你看看你这样说，你是不是在这挑事儿啊？阿杜和他妈表演呢真是太充分了，真是天生的一对儿啊。看看这娘俩的吃相，哎呦，跟那饿狼似的，看见好吃的，特别是吃肉，一个手不行，两个手上去抓，让人看了真无语。怪不得呀，现在好多厂家都不愿意给阿杜家合作了，每一次到他家合作一次，光样品啊都得消费很多，一个是丢，一个是被他们家吃。他们家做一次直播带货就像请吃大餐一样，把他们家所有能吃的人全部叫过来吃。朋友们，你们有啥看法呢？可以打在评论区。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吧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